好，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我们现在在台北电玩展的会场，这边是 SEGA 摊位。现在我们要玩的是人中北斗，就是人中智龙控制做的北斗神拳。那这次的故事剧情听说是从南十字星之后开始，然后用人中智龙的模式来玩北斗神拳。我们现在来看看这个游戏到底做的怎么样。这是全球第一次开试玩，在 TGS 都没有试玩。两个模式啊，一个是战斗模式，一个是剧情模式。可是因为剧情模式里面也有含战斗，所以我们就玩要素比较多的剧情模式。那《北斗神拳》里面比较知名的角色都会登场，像这个石桥艾帕特。根据之前的预告片，我们可以知道他们是来到一个中立的城市。那个城市里面可以，那个城市有独立的系统。那尤利亚是那个城市的 king 这样子。好，第一个任务要我们去找一台车子。这一代的预设视角其实是反的哦，所以如果你不太习惯这个视角调整的话，到时候可以把它切回来。只是因为现在是体验版，我们就不切，直接弄。顺便带你逛一次这个城市，这样。好。你跑错地方的时候，这个提示有点久。你看到地图上的任务点吧，这次任务点还蛮明显，基本上就是跟任务跑就好了。你不理那个帕特，直接往后，直接跑到任务点，他也不会怎么样。不是，跟人中智龙一样，在你碰到人的时候，有机会发生战斗。好，总之我们现在来到一个废品店，那因为要找车子的零件。快速带过，因为剧情到时候留着大家可以正戏自己看吧。总之，我们现在要先去找一台车，然后拿零件来修它，因为废品店老板说要给我们零件。顺便讲一下，这一代不像人中智龙，它的视角很自由，有一些地方的视角是会被锁住的，所以就是如果你觉得你自己视角被锁住了，你就稍微远离一下建筑物，因为它的建筑物建模没有，应该是没有建完。可是画风真的跟人中差很多，全部都变成北斗风。可惜这次应该是玩不到预告片里面的酒店部分。跟人中这种一样，游戏里面有很多小游戏，这一次会有一种试玩版里面会放一种小游戏出来给我们玩。车是可以开哦、喔，因为在人中智龙里面我们都搭电车移动哦、喔，可是在人中北斗里面这次是有车可以开的，不然你没办法在那些荒郊野外移动。那这个车等一下也会是其中一个小游戏的必要条件，等一下修好车就有小游戏可以玩，所以为了玩小游戏，我们要先去虐杀路上杂碎。北斗名产，穿着刺刺装和吊带裤的杂碎。接着就开始第一次战斗吧。这边的风格就跟人中智龙一样，有玩过人中智龙应该就有点概念。那这个游戏的基本战斗就是不停的揍。然后揍到出现 QT 的时候就按密孔出来，像现在刚刚有个人头上都有揍到 QT 的，像全密孔，抽到密孔之后就可以发动奥义，对啊。这边跟人中智龙很像，那会出现什么奥义是要看你目前学会的什么。每次出现的奥义都不一样，然后是要按 QT 的方式触发。这才是北斗神拳，北斗神拳就是一定要用这种方式结束敌人。玩法其实跟人中智龙没有很大的不同啦，可是在战斗方面变得比较讲究 QT， 它 QT 难度比人中智龙还高一点。
可是因为每次的必杀技又不一样，你不会像龙这种那种你，龙这种大家玩到最后面，其实就是想办法把对怪卡到地形旁边，然后是拿东西来用终结技，不然玩起来没什么新鲜感。可是这边光靠手就有很多不一样的招式，而且你后面全是龙也是可以拿武器的。现在回来买零件，可是零件我们现在身上的钱不够。所以我们要出去进行第二场战斗，城市。那北斗神拳历代的角色都会出来，像预告片里面从劫机到流拳的角色都有出来，所以后面就一直往下玩，应该就可以看完整部北斗神拳了。这杂碎的 style 还是跟北斗神拳，跟原本的北斗神拳一样。基本上一定要在有 QT 的时候按 QT 才会有。哦，被敲了。嘟。好，现在出来，然后就可以圈 QT。如果没有按好的话，它就只会爆密孔了。那有按好的话，就有机会进到像刚刚那个奥义，可以很快的冲回去开车了。路上杂碎，像这种应该就可以出发战斗。要撞这种啊，很明显要撞这种才会出发战斗。如果你去撞一些路人是没有用的。然后就会看到那个北斗神拳触发满之后，我就可以触发爆气，可以把衣服爆掉。之后不管血多厚都会直接被秒，没有成全就是这样。好，现在凑满了零件的钱，我们已经可以买零件了。那按照他这一次的设计啊，光看这个界面就知道他以后会卖的东西应该会有一些什么改造车子的套件之类的。可是在试玩版里面目前就是把第一台车修好而已。汽油只是剧情要素，就不用管了。那个车实际上是不用汽油的。好，修好车了。OK， 好。上四开，那我不太确定体验版那个四开开到一半看到一台 Sega 主机这件事情会不会发生，可是基本上现在就有小游戏可以玩了，所以我们直接从那个参加比赛的部分开始玩。其他都锁起来了，只有一个赛道，所以我们就玩一下吧。好，其实这个界面看过的应该都大概知道这是什么游戏的画面，就是一边开，然后一边收集这个 BB， 然后有空的时候就按氮气冲刺这样。车子很晃，没有什么刹车这种东西，基本上就是一路开。还蛮容易赢的啦，因为体验版嘛。它基本上到后面应该就会有比较复杂的关卡了。目前体验版里面没有显示出来，可是按照人中这种惯例，应该是可以购买一些技能点啊，或是说什么赛车小游戏才可以购买的道具。好，那基本上这个体验版到这个地方就已经算结束了。那
我们今天玩的这个人中北斗呢，基本上是以人中智龙系统来重做北斗神拳。那游戏中除了人中智龙系列惯例的小游戏之外，我们也玩到了像是点密孔啊，还有爆气之类一些在人中智龙里面不可能会出现的画面。以我一个看完整套北斗神拳的人来讲，是非常满意的。好，那不只是有一些老人物出场，那像是一些特色系统在这次也做得很完善 ，QTE 也变得很有趣。因为会有很有北斗神拳那种连续攻击的感觉，基本上喜欢北斗的人，我非常推荐来玩这一片。虽然它在某些小地方有瑕疵，可是一定要玩，因为所有的角色都会出来，不玩太可惜了。好，那总之就是在台北电玩展现场的报道。好，谢谢。